非常非常多的鸟来轰炸太平。以前我小时候来走这一条路的时候啊，这一个人行道是很害怕的。OK， 在我身后的呢就是太平湖了。所以最近太平湖发生了一个特别的状况，就好像以前的话就是说啊，天有什么迹象或者异象啊，要登基啊，还是皇帝有什么东西要宣布这样子，所以太平湖就来了一个非常非常壮观的东西。所以我们要在这边守株待兔，然后等待那个奇迹或者是那个壮观的场景发生。在我右手边呢是太平湖现在差不多有一年多了的新地标，就是有 KFC 啦，所以你在吃的 KFC 就可以看到太平湖的景色。现在我们已经开始慢慢步入太平湖的内部啊，就是它的中心或者我们叫做腹部。 OK， 所以那个壮观的场景我已经看到了，在远处，而且蛮多人在欣赏。 OK， 这一个场景现在就位于太平湖的阴阳湖那边，所以我把镜头带给你们看一看。 OK， 现在在太平湖哦，有三种动物我们可以常见的。第一种就是我们可以看到我身后的那些白鹭鸟啦，就是白色的鸟，应该是叫白鹭鸟。然后第二个就是刚才我们有看到的 OK， 就是这个这些驼沙图。 OK， 你可以看到有人在这边喂鱼，有些人在这里观赏白鹭鸟。然后我们还可以看到的就是四脚蛇啦。哦，太平湖有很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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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多到不会算的四脚蛇。所以你不要误会，或者是不要以为你看到鳄鱼啊，它其实是四脚蛇。现在我站着的位置呢，就是距离白鹭鸟最近的一个地方，就是靠近湖边啦。所以你可以看到湖边，然后白鹭就在我的身后。 OK， 在我身后的呢就是太平湖另外一个奇观啊，就是那个阴阳。 OK， 就是它把刚刚好那个路啊，人行道啊，把它分成两个湖。 OK， 如果雨水大的话，那么这个湖这个雨水这个的湖水就可以盖过这一个人行道。然后它的形状很像很像一个阴阳的字，就是那个阴阳的那个 logo， 所以它就称为阴阳湖。以前我小时候来走这一条路的时候啊，这一个人行道是很害怕的，因为以前没有那么阔，以前是比较窄。然后你还可以一边步行一边欣赏白鹭鸟归巢。OK， 还有第二个地方你可以观赏到这个白鹭鸟的奇景，就是刚才我们所说的太平湖的第一个码头。 OK， 在那这边哦，七点多过后你就可以看到他们会待在这边休息睡觉，所以他们的床就是我身后的这一个小岛上面。所以如果你是太平人或者是你是马来西亚人有来到太平的话，一定要来太平湖观赏这一个奇景。这个奇景能耐多久没有人知道，因为这个是大自然的一个生态。不知道为什么这一次会有那么多白鹭鸟居住在或者是停留在太平湖。 OK， 现在我们已经欣赏完了两个白鹭鸟的居住点或者是它们的鸟巢，所以现在是时候去一肚子啦。